刘台长，谢谢您今天开悟，我明白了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我结婚三年，73年的牛，我先生也是73年的牛，想问您一下，什么时候也可以怀孕？也是怀孕的问题。是。73年属什么？牛。你的血液不好。嗯。你的小肠也不好哎。嗯。那，你现在右面的肾。嗯。右面的肾不好。对，右面肾不好，我特别有感觉，嗯。那。你身上还有一个小鬼，听得懂吗？哦，那是你没有超度掉的，你掉了个孩子。哦，就是我可能曾经怀过小孩。嗯，听得懂吗？我好像跟你讲过的吧？没有。嗯，好了。告诉你，好好念小房子吧。好的。一共念79章。哎。你看一看，然后许2个愿，你看看会不会怀孕？怀孕的最佳时机是。12月份。好。好吧。谢谢您。哎，我上次在。谢谢您。我上次在马来西亚开法会，有一个人跟他一模一样的，马上来问我。8年没有怀孕，我在想能不能怀孕。结果我跟他讲了，叫他念什么经，念什么经。我说你4个月之后怀孕。结果他告诉我，现在怀孕了，4个月之后，全部都有电话录音的。好了。那我请台长一个问题，就是63年的兔，现在有很严重的那个皮肤病，还有那个肌肉病。63年属兔的。兔。女的，是你妈妈是吧？哦，不是，是我表姐。是你表姐啊？对。打掉2个孩子，在她身上，还有最喜欢吃，好像吃很多的活的海鲜，在她的皮肤上都有。哦，这样。听得懂吗？我会告诉她。你赶快告诉她，叫她不要发誓不要吃活的东西了。那他经文方面需不需要？没有关系的，像他经文当中只要念念消灾吉祥神咒，还有念27张小房子，还有念礼佛大忏悔文3遍一天。好，谢谢你。好吧，谢谢他。我再讲一句给你听听，好吧？我没看见你表姐，我刚刚看她图腾了，你表姐倔得不得了，婚姻不好。哦，她单身没结过婚，而且看见了吧？哦，以前确实是不太想得了。好啦。好，谢谢他。嗯。